新车出厂时都会涂抹润滑脂，经过一段时间的使用，润滑脂会磨完，不及时补上会令铰链滑到干磨，造成异响或损坏。使用这款汽车专用润滑脂，可以有效避免零部件干磨。别再去 4S 店花冤枉钱了，车上的这几个地方，咱也可以自己动手保养。车门异响，车窗胶条老化，座椅滑轨卡顿，天窗轨道老化，车门铰链异响，车门把手锁扣干涩，这些磨砂老化必不可少。可以涂这款出厂自带养护润滑脂，在车门铰链上涂上薄薄一层，车门开关顺滑无声，天窗座椅滑轨不卡顿，定期给爱车做养护，再也不用忍受异响，还给你新车一样的体验。这是汽车出厂自带养护润滑脂，它润滑效果强，耐用性高，不易沾灰，可用于天窗、座椅轨道润滑，车门铰链干磨异响润滑，车门锁扣干涩润滑，活动部件防磨防锈养护。